记里的浪漫，原来真心上去爱是怎么简单，问心一目删，你可爱的模样，怪遇见烦的解释我又多穿了遗憾，是鹅肉，鹅肉不错。原来爱情可以来得怎么突然，短信的桥梁将暧昧期拉长，我们的感情蔓延自长，用文字培养才是你突然。我喜欢吃鹅肉，我喜欢吃鸭，鸭肉好吃吗？七彩星星。我安静在闹区等来电铃响，有一些话打好了却不敢传，怕收到信息的你才为难，记得上人群车都幸运的陪在你身旁，却无悔一战，你也在等你手机响。对啊，我比较不喜欢，我喜欢吃那个海鲜。鸭肉肉很少，你是食肉族哦，狂吃。与缘分的解释我又做成了遗憾，你微笑浏览手机里的浪漫，原来爱情可以来得怎么突然，短期的桥梁将暧昧期拉长，我大概讲完之后十秒内就会出现，九九八七六十三二一。